新闻大白话可以正式加入会员了，可以观看不定期的独家影片花絮，还有神秘小礼物不定期抽奖的优先资格。再一次邀请您加入我们的会员。台北的新闻大白话，政治啊，选举啊，真的叫零和游戏。你选上了什么都有啊，选不上等于零啊。所以不止国民党为了提名伤透脑筋，其实民进党现在也是正在大战当中，为了要争取参选的这个名额。那英系大战郑国会吗？英蔡英文在布局自己的人马，避防避免自己跛脚吗？哇，被形容这个标题很有意思，叫做大英国协拆伙，什么意思？就是英系跟郑国会了哦，大英国协拆伙，为什么呢？郑国会为了议员提名怒杠英系，扬言要抵制吴怡农连任主委耶？为什么？因为郑国会向英系表达未来不再合作，甚至扬言下一届台北市党部主委不挺你了啦，这个会舔舌头，然后会突然恍神的主委，为什么？他说甚至要推绿色友谊的钟佩玲来出现。台北市议员钟佩玲不支持吴怡农连任了，因为当中就是协调啊，谁来参选议员，哪个派系的名额要多少，现在才是现在大战的内部的很多关键的开始哦。那虽然呢，黄伟哲英系、郑国会、陈亭妃两个人现在看起来稍微缓和了一些，这个黄伟哲出现是已经好像是没有悬念了哦。但是还有啊，陈时中是英系啊。林佳龙、郑国会啊，现在很多台面下的动作，那么包括了这个绿色友谊连线的何志伟他们的后援会，其实都是针对这个而来，为了怕真的林佳龙、郑国会把这个台北市长的选举的名额给拿走了，所以这个大战也还在开始。那包括了我们刚刚提到的黄林，过去是新党的，他是英系的、啊，但是现在党内跟他同一个选区的跳出来说不公平啦，他如果是等于是保证当选，他是新店区的选民，新店区的选区是女性保障名额，那提他出来等于保证对其他人不公平，而且他是统派，故意要打这个方面的这个立场，包括了张明佑，因为他是郑国会的系统嘛，所以党内互打呀，这个也是挺严重的、哦。所以英系 PK 郑国会新北的五泰林选区也是一样啊、哦，郑国会的这个赖秋妹。他说初选的斗争十分险恶，连退出政坛的父亲也被波及，十分不舍。这是谁？这个是陈林汉讲的啦，因为他是英系的新人，他过去有一个什么画面被大家给揪出来，叫揪出来嘛，就我们觉得没什么，可是对于民党来讲，哇，这个很严重。为什么？因为他跟张安乐合照过了啊，这样丢吗？哦，甚至不正确啦哦，所以呢，他认为这个初选斗争太险恶了，打得好凶啊！那郑国会跟所谓的英系，现在在这个斗争的火热底下，水深火热当中，其实啊、哦，幕后还有一些这个分析报道里面，包括了蔡其昌是不是真的渴望站台中吗？他舍不舍得放下副院长这个位置，或是可以有其他的保证？立院长如果真的这样子的话，哎，其实已经有在蠢动了，就是说蔡其昌，如果你要去选台中的话，哈，不管你赢不赢啦，但是你副院长位置要释出来啦。所以英系已经出现了陈明文要来争取，甚至英系的管碧玲要争取可以接立法院副院长。那赖清德是不是就变成新系新掌门人？他就真的前进2024这件事好像看起来比率上的机会比较大，但谁知道到时候会不会民调又大翻盘？说真的，蔡英文当时民调差这么多，也是有办法翻盘吧？这个还是个问号。但无论如何，内部的这种参战、内打的这个党内互打的这个声音，也是很火热，也是刀刀见骨啊。伟汉，什么时候很久没有看到民进党的派系大乱斗了哈？那2008年的时候，民进党派系都没有在斗。因为已经输一屁股，输了马英九200多万，然后2015年那时候蔡英文准备要，哎，好像要执政的，我们在2015哈，2015年底到2016的时候，派系也没有乱斗，但现在为什么斗成这样？因为几次选举下来，发现说国民党好像感觉对民进党没有威胁。2022年今年选举是县市长，可是他在乎的是2024，只要民进党的政治人物现在觉得说202487%会赢的时候，大家就开始抢了，吃相就难看了嘛，就这么简单嘛。所以形势大坏，机会大好，国民党要趁这个机会。民进党已经在觉得说，反正我们一定会赢，在斗的时候你还不跟上去，让他输。如果台南国民党会赢，桃园国民党也赢，连台北市国民党都赢的话，那形势就变得不一样了。但是显然民进党可能没有那么怕，觉得国民党会赢成这样，像我们刚刚前一段在讲的桃园是现在民进党执政的县市，别的不要讲哦，国民党倒没有这个传统了。只要桃园拿下来，不要讲台南哦，
蔡英文就会有党主席不能继续当的问题了。然后蔡英文不能当党主席的话，2024的总统候选人会是赖清德还是其他人的话，又会有一番的争斗跟竞争。所以其实政党的竞争，你看到他内部在这样做的时候，国民党更应该要团结。先跟党第一个，第二个，在这个民进党的内部哦，因系现在目前的状况哈，其实说实在的，大家都开始在进行一些试探性的挑战了。最近被提出来的几位有问题的这些地方的议员的参选人，比如像黄林。那黄林前几天我在我们大白话跟大家报告过了，民进党支持的，因为他初选嘛，黄林确实以前是新党的联络人啊，可是后来他到罗志镇的办公室去，也做了6年的助理，罗志镇就是正音系，所以你看这几天黄林本人倒是低调，是他现在目前的直属老板罗志镇出来帮他怎么讲，就是跟他对帮他说明，他后来有说话了哈，好，那毕竟这是一个政治的选择，没有什么好讲的，然后会投给黄林的，也就是民进党支持者，那民进党支持者如果不喜欢他，那他就会落选嘛。但重点在于，你骂黄林，你骂其他的这些，都跟音系有关，所以是其实是剑指小英啊。你今天对这些人在动手，其实在挑战，其实基本上哈，观众朋友，蔡总统的任期只剩2年，你看以前包含了陈水扁前总统跟马英九前2任，前面2个8年啊，到了第二任以后，没有民调还这么高，掌控力还这么高的，那蔡英文现在掌控力还这么高，是，所以大家也开始在试着挑战他，因为他会牵涉到2024的提名的问题啊。我们现在看到民进党里面赖清德之外。郑文灿有人讲孙昌会不会也再出来选哦？所以其实因为民进党现在目前的形势大好了，内部也开始进行一些乱。那至于蔡其昌这个，我跟大家补充一句，这个台中老师最清楚了哈。蔡其昌也是在台中市挂了大概哦，听说是400面的广告看板哈，所以参选意志很强。可是如果他要参选哦，他会有一个问题，就是你毕竟是立法院的副院长，但你也只是一席立委，那你要不要请辞挑战卢秀燕呢？国民党或许还不讲哦，民进党内部就会讲说，那你要洗洗了吧？他就会因为选台中市市长这一局而必须要失去他的立法院的副院长，基本上他已经当到副院长的格了。如果下一次他继续当立委的话，他也是副院长起跳，甚至有没有可能代表新潮流当院长？因为现在的院长是郑国会的游锡堃。那这种情形，除非他觉得他100%可以赢卢秀燕，否则他真的跳下去的几率，我觉得可能大家还要再看看，因为台中不是只有一个蔡其昌，还有何新纯，所以最后台中市的民进党的市长参选会不会就是蔡其昌？目前我还先打一个问号，因为台中市的应该说国蓝营的中区的所谓的三个娘子了哈，许淑华南投，那彰化的这个王惠美跟这个台中的卢秀燕，都是女性的妈妈市长、妈妈县长的形象。这个时候你打一个蔡其昌会不会比较好？还是说就叫何新纯，一样是新潮流，他也是全国立委最高票哦，这个会有所影响。蔡其昌的参选与否，他的意志看起来已经外显了，都放了很多广告了，先让大家知道我要选。但最后如果我成就我的同志何新纯的话呢，他在立法院下一次可能还会更稳。每个政治人物都有不同的看法，最主要还是会赢跟不会赢的判别。如果我觉得我会赢，我就冲下去；如果我觉得不会赢，他未必会真的就选下去。施老师呢？你怎么看？所谓是剑指英系、剑指小英，所谓大英国协在拆伙当中。先讲说，郑国会现在的地盘是比较少了，就六都来讲嘛，他上次输给卢秀燕嘛，对不对？好，那林佳龙他现在也什么都没有啊，那是不是要接行政院副院长也都不知道？因为你必须要有点战功嘛，先把你放在新北市，然后去试一下水温还是怎么样？我想这是他们的紧张是有道理，像新潮流根本不担心呐、啊。你看到现在出问题的都是你看就是英系的跟这个郑国辉，因为新潮流他们通常是年轻人，他会统筹分配到各个县市执政的地方去，然后去历练，谁适合当幕僚，然后谁适合出来选举哈，其实他们都会出来，然后就从议员开始了哈，所以没有这个问题。但是英系为什么？第一个就是小英可能跛脚嘛，对不对？过半以后就跛脚。第二个就是说因为我们知道现在所谓的海董也往生了嘛，对不对？那些人到底是要怎么办？还是要跳船到英系去，还是怎么样呢？好，所以他们会四处在拉人呐、啊，哈。不过我回头讲一下，就是说，因为这个黄林我是没有印象了。如果他过去是新党还是国民党，是有认为这个是跟民进党的忠贞认同度有问题的话，那现在的五院呢，或者是内阁呢，哈，就是说，我不讲其他，就是以前是台大决明学会成员的有多少个，
小英自己本身，我不是说国民党出来就不好，就是说他们是这样子的，那你是不是要去检讨呢？你这个政党的认同是什么？你到底是蓝还是绿，还是青色的？你知道不然半蓝半蓝半绿的，对不对？好 ，OK。那伟汉把台中讲的其实差不多讲的差不多哈，就是说，也就是说你在那边蹲久了以后，你可能当院长嘛。好 ，OK， 好，那这个时候他还有何新存这个旗可以用了，好，所以说不定林佳龙还想，他真的不行的话，他就真的就回台中这个部分了，哈 ，OK， 好，那我大概只是想着说，其实哈，我现在看他那个样子哈，就是说，你看到他们现在不是在拉年轻人嘛，对不对？啊，年轻人真的，你看好像这四处只要你年轻就好。啊，你是本来是出身什么也都没关系，但是他们有什么样的领导力，或者是政治性格等等呢？或者是他们对于这个理念有什么认同呢？我坦白讲，我其实有点担心啊。啊，就这样，哎，可是你在这里，我不是说你不好，好吗？我是说，我现在就好像说什么要十八岁，什么都是要年轻人，对不对？我就是一种。偏锋啊，我不敢说歪风啊，也是一种歧视，对不对？我只能这样讲，我说有点不知道怎么办啊，反正我也快六十五岁。但民党的年轻人是很明确的、啊，哪个派系嘛，谁的儿子嘛，谁的办公室嘛，这个派系都颜色很清楚的。一下子一点点，就是说民进党不是年轻人最好，好吗？台北市当时为吴怡农，对不对？有人在那边蹲点很久嘛，啊，因为他就是党国的他们的那个大佬的小孩子，就是这样子，没好说了。背景很硬啊，是吗？小心，其实我真的碰到一些我民进党内部的一些朋友，现在也是非常非常紧张。因为他们自己都说，其实真的内部的竞争实在非常非常火热跟激烈，他们自己都很没有把握。怎么看这个局？ 我们来分析一下，刚刚大家讲了民进党的派系哈。那在这一波冲突里面呢，最主要有三种派系的斗争。第一种就是英系对上郑国会，这是最严重的。第二种是新潮流对上英系，这是正常发挥哈。第三个呢是比较有趣，是英系在跟英系自己内部上面也有很大的矛盾。我们先从英系对郑国会来讲，它出现在非常。很多地方，第一个就是在台北。台北基本上哈，这个英系跟新潮流是支持陈时中，但郑国会是支持林佳龙。今天还有我们另外一位位很优秀的民进党的台北市议员也出来讲说，他们服务处接到很多电话是支持林佳龙出来选的，所以就有一种立委支持陈时中就何志伟嘛，可是在地的议员是支持林佳龙。再来台南这个新潮流已经拿到了嘛，所以这个郑国会这边其实呢，黄伟哲现在已经是英系的啦，他比较亲英系。所以呢，郑国会也没有了，所以已经两个地方了。再来就是议员张明佑跟黄玲之所以会吵那个什么新党的事情吵这么凶，原就是因为他会挤压到张明佑郑国会的这个位置，所以英系跟郑国会非常多哈。再来第二个我要讲的是，英系跟新潮流主要出现在哪里？在屏东。屏东就是英系，他是庄瑞雄为主。那本来林佳龙还很好心要去支持庄瑞雄，可是你看他们最后派系被整成这个样子，该怎么支持呢？那另外一边当然就是两个新潮流的，一个是北的，一个是南的嘛。最后要讲一个是英系对上英系，就是呢，在台北市的选举里面，永延会他本来类似去。英系就海董他们，可是呢，海董现在已经过世了嘛。可是，在台北市哈，你可以看一下这个陈胜文，也是现在被攻击很严重，说他之前他也是统派等等的，帮他按赞的都是什么人呢？赵新宇，大家还记得他吗？就是赵介佑的姑姑赵新宇嘛，对不对？所以他们就是黄成国系统的。所以黄成国虽然他离开了那个所谓的国政顾问的位置，可是抱歉，他还是在台北市影响力非常大。再来另外一个，洪耀福跟洪耀南都会固定的去帮陈胜。所以他就是黄成国派系在大安文山区的代表，对上另外一位是常来我们 TVBS 的，就是赵一翔。赵一翔他是永延会的，所以这两个势必只能杀出一个人。所以你看我刚刚盘点的三种民进党内斗组合，唯一的共通点是什么？全部都有英系。所以你就知道为什么今天民进党会做这样子的大乱斗，会被认为是剑指后蔡英文时代。的确在大乱斗底下可以看得出来，英系是剑拔啊，他的蔡英文的最后的这个时间点准备要跛脚了吗？那内部到底谁可以出现？你真的啊，这个参选如果初选拿到门票才有机会啊，如果没有拿到参选门票也什么都没有了吗？是不是这个现在气氛就是这样啊？我跟你讲，就是说打的才会这么凶啊，是很。